北盒饭绝对会颠覆你们的认知。是南方小伙伴来哈尔滨旅游的时候，你们可以尝试一下哈尔滨什么俄餐、铁锅炖，或者是各种各样的东北菜。但是你们信我，一定要吃一次盒饭，而且他家的地理位置真的很好哎，旁边就是中央大街。今天早上一睁眼11点了，懒得收拾了，打算出来吃口饭。我今天打算去吃一家网友前2天推荐的，在中央大街附近的一家盒饭，说是贼好吃。说实话，到现在还没太睡醒，眼睛都没太睁开。哎，今天天不冷啊，挺暖和。我听他们说是在那条街上，快我去，他家挺好看的呢。盒饭的装修这么好啊，真的啊！现在盒饭都这样了吗？刚开业的，你看人挺多呀。吃盒饭加个熏酱，那多香啊！走，排队吧，先排队，快，一会儿前面有人了。大早上起来排队，太有意思了。哎，你先看看吃啥吧。这有全素的，1肉3素，2肉2素。我来那个2肉2素的就行。那我来一个1肉3素。行，一个2肉2素，一个1肉3素。要这个什么肉？对，来这个肉段吧。好的。素菜我要那个土豆片。对，地三鲜啊，然后要那个大丰收，对，来大丰收，饭可以添是吧？好，这免费的补汤还有小咸菜。好，来一个这个肥肠，挑一个火大一点的吧。对，这个行。排骨要一个，就这个就行，我感觉。对，嘎成一半呗，是不是？对，一半。今天大早上起来吃的有点丰富了，过于丰富了。来吧，香死了。他家米饭不错呀，你看一粒一粒的，然后还油汪汪的。他那边说还有汤啥的，盛点去。哦，在这儿呢，它这有一个免费区，还有这些小咸菜啥的，辣白菜给我盛点，我再来盛点汤，喝点热乎的。它这是骨汤，来点小香菜。下回我朋友来找我就领他吃他家，吃这个盒饭我得好好吃。我先来尝尝他家这个红烧肉，可以，他家这红烧肉是偏甜口的，然后就着一口大米饭吃贼香。他家是会做盒饭的，因为把米饭做的特别好吃。我最后还是把这个肥肠切开来吃了，要不有点无从下口。它这个肥肠里面的横切面很有食欲。非常浓郁的熏酱的那个味道，我再来啃一口这个排骨，它家熏酱的味儿可以啊，它这个排骨的肉非常软烂，然后它这个味道也是超级浓郁。给你吃樱桃肉。樱桃肉，酸甜口正好，不是那种特别甜的，真挺好吃的。那7、8年没吃过樱桃肉了，咱外面吃那东西齁做的齁甜，不好吃，但它这个还不错。吃完饭我必点的溜肉段。我感觉肉段对我来说就是真的很下饭。我给你们看一下它这个地三鲜是我爱吃那种吃法，土豆多。其实地三鲜我吃第1鲜就行了，我就爱吃上面这个土豆。我去，它这味儿真可以。现在我的网友也是厉害了，给我推荐这么好吃的地方，哪个东北小孩能拒绝得了这口豆角？它这个大丰收里面的南瓜特别甜，炖的是这种烂烂乎乎的，看这个土豆老面了这一口，它用的是这种东北玉米。它就是炖到那个土豆起沙了，然后吃起来就能吃到土豆那个沙沙的口感。我来尝这个黄瓜钱，就是把这种黄瓜的水分晒干，然后炒着肉吃，或者是炒菜吃，特别香，根根啾啾，香香的。盒饭最后正确的收尾方式就是把剩下的菜都划了到饭里，然后扒拉着吃。我不知道为什么就吃别的都不太容易吃多，但是一吃盒饭保证会吃多。我太爱吃它这个大米了。看我今天的光盘，最后再来一碗热乎乎的汤。我发现他们家就是包容性很高，来吃饭的男女老少都有。我刚才问了一下他家的营业时间，一直到晚上的12点。感谢这位网友给我推荐这么好吃的盒饭，也分享给你们了，拜拜。